大家好，我是阿雪。这几天这两天一直是大风大浪，没有办法出去钓鱼。今天是白风浪比较久，我今天就去钓鱼了。出发吧！已经到这边了哈，先给它下点锅料。 好了，现在一切准备就绪啊！先给它探个底。哦，有口了。现在经验比较好了，就一拉上来就知道。横钓一个尖头，哇，这条尖头。 这条线头还可以啊，哇，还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给它全部吃光了。哦，哎，一口了，哇，19公，这条19公个头还可以啊。如果要是小了。 哇，一会儿给它吃，还在吃呢。你看，个头还可以。要是小的我就给它混了，这么大的我就不要混了。如果今天钓鱼钓到好的货，改天叫阿峰也过来钓鱼吧。哇，哇，一直在捞起，你看。 这条力气还可以啊！哇，捕出这边了，哇，还可以啊！红斑，哇，小心点，慢慢的拉过来，不要让它给跑了。哇，这可以啊！哇，可以啊！这条差不多有8、9两。 哇，这条起码有8、9两，差不多有8、9两，可以啊。好了，继续下竿啊！肯定是钓鱼了，吃了给它跑了。继续下竿。这个浮钓不要扔太远，它就跟着潮水走，它会一直往里面走。哇，你看，看到了。 是一条白鳗，很早钓到了，就是水清清的时候可以钓到，要是水浑浊一点的就没办法钓。哇，这下可以哦！哇，今天没有带抄网过来，哇，完蛋了！如果给它摇断了，先给它摇断了，没有带抄网过来，不敢太用力拉上来。 现在可以继续下竿。哇，又是一条石斑鱼。哇，来，不要让它跑了。哇，这条比刚才那条个头也差不多吧？今天怎么丢了2条，个头就是差不多了。这底下有石头。 肯定会好，继续下竿了。这条个头不大，没有什么力气。现在凭手感就知道。现在再给它加点鱼料。今天也出来钓了好几个钟头了，肚子也有点饿了，也没有带水过来，可以有点干了。 那就回去吧。好了，来看一下今天的收获啊！哇，来2条石斑，1条尖头，2条19公哈，还可以啊。这2条石斑鱼今天可以卖它
一斤差不多200多，可以卖它2条卖300多一点点，还有这就卖不了多少，箭头这么久卖不了多少钱了。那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喜欢我的视频，下个关注点赞，拜拜。